弟子生病很久，每天感到冤亲债主缠身很苦，如果去佛堂听经礼佛，病况就能减轻，请问这个状况是正常吗？正常。你在佛堂有很多人念佛，这个氛围啊，外国人讲磁场加持你，你的冤亲债主到这个地方来，他也感受到这个氛围啊，他也很喜欢，他就不再找你麻烦了啊。那么从这个地方你就晓得听经念佛的殊胜。